快问快答。我们感谢刘建廷的提问，请问玉手米储藏方式是常温还是冰箱呢？放常温就可以了。那为什么我们通常会建议米要放在冰箱呢？这是因为我们一般市售白米，它只要没经过特殊处理，米粒上面通常都会带有米虫的虫卵。这些虫卵一旦到了夏天或者是比较高温的环境，就会开始孵化。而玉手米呢，它经过高温蒸煮，这些虫卵基本上都被杀死了，不会有这方面的问题。你还有什么想知道的？下面留言告诉我吧，说不定下次得奖的就是你哦。我们下周见。